这个尿管里面的尿啊，把它，你可以看到这里尿在这里，然后这前面都把它清空了，现在呢就放在这里，那它不知道为什么它就是不下去啊，那常常把这个尿管通一通，这个尿管就不会那么脏。OK， 否则的话，这个尿管很快就脏了，很容易引起感染。